长辈身上很多，其实有很多就是可能太远了啊，不然就是年轻人都不在家，所以其实把这个大龟来到我们身上，其实那个福气带在这里，大家都可以很好，然后大家会过来这里，然后祈求健康啊，保佑礼上就平平安安啊，然后疫情啊就是可以赶快退去啊，然后大家可以正常生活啊，然后长辈都可以继续跟他们。